如何训练狗狗在固定地点大小便？白翔，职业兽医师，犬猫外科疾病专科医生。狗狗刚刚带回家，在没有完全免疫的情况下不能出门乱溜，这个阶段狗狗的大小便就需要在室内。想在室内训练狗狗固定地点大小便，首先我们要给狗狗配置一个狗厕所。狗狗不喜欢在睡觉和吃饭的地方大小便，所以狗厕所最好距离狗窝2米以上。其次，狗狗活动范围不要太大，需要控制在1到2个房间左右。如果发现狗狗在厕所以外的地方排便，不要对狗狗进行惩罚或者训斥，把排泄物用尿垫捡起来放在狗厕所内。当狗狗有一次正确使用狗厕所，就立马奖励它喜欢的零食，同时可以口头带上真乖等鼓励的指令。经过反复的训练，狗狗慢慢就习惯了哪里才是正确的排便地方。等狗狗免疫完全可以外出活动后，这个阶段可以训练狗狗定时外出大小便。当狗狗在户外排便时，要及时表扬，每天定时外溜，且路线最好是一致的。